那小红这边，你进在这个产业多久啦？其实我从刚接触到现在大概快10年期间，但是我其实从小是没有接触过任何武术的，甚至我家人让我去学钢琴，学了16年。就是其实我本业还是护理师，所以我白天是在牙医诊所工作。我非常喜欢格斗这个运动，而且我觉得它带给我非常多不同的改变，所以我就是一直坚持到现在。其实我觉得10年听起来就是时间付出的最多，我的精神、我的金钱之类的也会受伤吧？有啊，我其实受了非常多的伤，所以其实我也是看了非常多，不管是中医、西医、整骨什么，我都是到处看。因为我们在训练，除了要专业的训练，让自己不要那么容易受伤之外，而且我们还需要做一些身体的肌力重训，加强我们的身体结构。基本上呢，有运动哦，不管是格斗，不管是什么，都会有相应的伤害。但是呢，你学会正确的知识，就可以降低伤害了。那真的有伤害、有劳损，那就是好好的处理、好好的治疗啦。